这一锅就快好了啊！哎，这锅快好了，我从来不收小徒，俺公手把手的得把我带出来的。还有一个给我出了50-60万的过来，我买这个秘方散了，我说你给我100万我不交呢，魏姐给多少钱不交？这才是收益了，知道这个吃饭的一家老小。好几百公里赶过来的。啊，你们是外地的？对对。啊，那怎么知道这个地方的呢？也是朋友推荐，然后特别好，说这样过来尝尝，一吃挺好，给老人孩子带。这一锅能煮多少人？这一锅能煮80-90斤。这个是牛的膝盖骨，就是牛胳肋板，有筋儿，有肉，非常好吃。牛身上最好吃的一个部位，还特别香，人能香。还有那老人和孩子可愿吃了，一天能做5-6百斤，要节假日说能卖7-8百斤。这几个炉子，这一天里不停的酱，好食材才能酱出好味道来了。这个食材很关键，再好的配方没有好的食材，你那味儿酱出来不好吃。这个料都是配好的啊。哎，都是俺家的叫传下来的啊。他婆家传给我的，刚干饭店就干了20年了，他婆家。咱这没有任何的那个添加剂，就装点酱油。就是常规的调料。啊，对，常规调料完事了。那这些卤货都是你自己亲力亲为的？都是我自己弄。你换个人再酱，真酱那个味儿不一样。来，这个3锅啊，就是今天中午要用的啊。对，今天中午用的。这上面这撇了一层油，必须把油都撇出来，不撇不行。上午就这3锅。啊，下午呢？下午也是煮3锅。这个颜色多漂亮！哎，这老长时间了，俺祖传的，从俺婆婆、俺公那一代传过来。3锅就是不停的酱，从早上起来6点，我今天早上6点起的，就开始酱。哎呦，这个看起来特别诱人哈。上次来了个小姑娘，上俺家来吃了5块牛窝，当时把我吓晕了。5块啊？5块的话将近得4斤多。她说她就爱吃你家牛窝骨。我说你没事吧？你吃这么多没事。你做这个做了多少年了？我做这是做8年了，25岁的时候啊，从医院上班来当时，从医院上班工资少点，俺婆说意思你别上了，不行你回来接我的班散了。我跟你说哥，我这牛窝骨方圆千儿8里的你吃不到，没有第2家，只要一说牛窝骨女王就来俺家里，这是一上午的，加外卖加店里吃的，下午还得酱这些，一上午酱3百斤，下午的酱差不多5-6百斤。刚有牛窝骨一天还得卖个1万多块钱，刚牛窝骨。光牛窝骨一天要卖1万多。1万多，节假日忙时候能卖2万牛窝骨，刚单卖牛窝骨。那你这店一天不要做4-5万吗？不能说4万，要不这个房租知道我就要放弃了。这多少个？几块？有5-6个人。来6块吧。来6块你吃不了太多，少来点吧。行。来4块尝了。行。这牛窝骨能大，你看看，你这吃1块吃饱了，少点不够再要。点了姐，这个能够吗？那么小。你听我说，你不够再要。你要是你吃不了，你点多你吃不了，吃来是吧？来，坐的来，双喜门，来放西门，来双喜门上桌，牛窝骨好了，来。孩子吃吧，没吃过还要，孩子没吃过了，来这个再要2个。几个呀？来16块来上桌，6个左右。抓紧，跑2步1，抓紧。来牛窝骨2斤8两带走。牛窝骨。加点汤，回家再自己热一下。这个打包的还要加汤是吧？对，你加老汤回家热好吃。你不加老汤凉着吃也行，但是加老汤热更好吃。来了10块8块了。好嘞。朋友推荐的，说咱牛窝特别好。是吧？对，来尝尝。再来点吧，再来点，你再不够，我再
说，少要点，不够再要。你点多了，你回去吃不了是吧？行吧，这也行吧。不够再要啊。稍等会儿一样，等一会儿啊。好嘞，163块钱的。我要点汤，行，回去蘸蒜泥吃。味道很好，吃完了再带上点儿，带回去孩子从家里给孩子吃。哎，牛窝骨头棒，口味很好。挺好啊。看来你是经常来吃。经常来，经常来。4号、7号。今天是我们在济南之行的最后一站，我们今天找了一家呢，就是比较有特色的，这个叫酱牛窝骨。牛肉吃了不少，但这个牛窝骨啊，我还真第一次吃。它这个牛窝骨呢是38块钱一斤，我们这一份呢是81块钱。它这个牛窝骨啊，吃到嘴里面就是那种推推弹弹的感觉。它这个里面啊全是这种筋，而且它炖的时间比较长，吃起来非常软烂。太香了。这个牛窝骨啊，它是卤出来的，但是呢，那种香料味啊，并不是太重的，特别是这种筋是最好吃的。这个吃的真的太过瘾了，我觉得比那个纯牛肉好吃。就这个牛窝骨啊，他家每天啊都可以做到500-600斤，有时候还不够卖。我感觉这个我一个人能吃2块。济南木桐斋火锅城的这个牛窝骨啊，值得推荐，味道非常不错。